大家好，我是风华整形外科的高医生医师。今天我非常非常的荣幸能够找到我的漂亮美丽的整形外科的学妹方医师来到我们的现场。方医师，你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嗨，大家好，我是方颖涵，方方医师，大家可以叫我方方医师。那今天也很谢谢高医师的邀请，我们今天要来讨论一个非常特别的话题哦。那最近由于台湾这个男女平权的观念的政策的引导下，其实我们在门诊里面发现了很多平胸手术的趋势越来越多。请问方医师，你在门诊里面有没有这样的这个平胸手术人越来越多？还有就是他们为什么要来做平胸手术？最近发现呢，来咨询或者是来实施这个平胸手术的客人是其实是越来越多。那其实他们来的最主要目的其实也非常的单纯，就是他们不想要一直穿着塑胸，因为其实塑胸可能会有一些问题啊，夏天天气太热了不舒服，或者甚至是起疹子过敏等等，所以其实很单纯的大部分都是因为这个原因而来的。你认为啊，我们的性别的分类很单纯的就只有男生跟女生这两种分别吗？在医学上，其实它的染色体上的分别就是男生很绝对，男生是男生，女生是女生。但是后来我们发现，有些人在心理性别上，或者他的性倾向，或者是他的性别认同上，其实这三个问题他们的答案都不是一样。也就是说，现在趋向一个多元化的一个改变，所以我们在临床上看到的客人，有些人他是女生，但是他认为他是男生；有些人他是女生，他也认为他是女生，但是他就是不要胸。我想这就是平胸手术的客人越来越多的一个原因。那请问一下方医师，现在的平胸手术简单的分类，或者说什么样的情况下要做什么样的这个平胸手术，你可不可以跟大家讲一下？其实平胸手术的话，最简单的区分方法的话，就是我们会区分有两种刀口的主要方式。有一种方式呢，就是经过乳晕的这个切口，那它可能是一个半圆形的切口，或者是说如果有一些人特殊的状况，我们可能会是沿着乳晕一圈。那另外一种方式呢，我们简单称它为是一字形的手术切口。这两个手术方式怎么选择呢？比如说通常你是 B 罩杯以下的话，我们可能比较建议从乳晕的切口，因为这个疤痕比较小。那如果说已经到了 C 罩杯或甚至以上 D 罩杯、E 罩杯这样的状况的话，我们会比较倾向建议一字形的切口。两个的差别在哪里？因为我们两种手术方式都是去除所有的乳腺组织，但是呢，一字形的切口有切除了大部分的皮肤，乳晕的切口呢，其实只能切除小部分的皮肤，甚至是没有切皮肤，所以会造成什么状况？如果我们今天已经 C 罩杯或者是 D 罩杯以上了，但是他还是希望经由乳晕切口的话，可能会产生一些皮肤过多的问题，所以有时候开完刀也会发现，哎，好像这个胸部就是变小，变成像 A 罩杯一样，但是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点残存的胸部，其实那不是残存的乳腺，那是因为多余的皮并没有去除掉的关系。那其实在这些手术啊，还有更多的细节，包括说我们在疤痕上面要怎么样去处理，让它看起来呢，这个边缘看起来是更美观的，或者是说这样的手术需不需要合并一些抽脂，比如说在副乳的部分，或者呢，比如说在这些皮肤的厚度可能不一样，我们怎么样让它的边缘看起来更平顺，更像是一个有这个胸肌的弧度，这个其实都是一些更手术的细节。那我要补充一点，就是说我在门诊的时候，我会把它强调乳头乳晕要不要移动。好，那如果要移动胸部太大的话，就要用一字形切口。是啊，如果只要小小的移动，只要乳晕周围的切口就可以了。像有一些人他就会担心说，哎，我做这两个手术啊，是不是有一些他的比如说后遗症啊，或者是什么样子的问题我可能会面临到的？我们这些人他一开始是希望把束胸解，不要再穿束胸。可是随着这个时代的进步，或者说大家的这个手术的进步吧，他会希望把衣服脱掉。那现在衣服脱掉的问题就来了，你的疤痕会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还有你的乳头乳晕的形状，还有它漂不漂亮，这些都是，还有你乳头的位置，都是这个我们手术要注意的地方。那平胸手术你把它拿掉了，它是一个不可逆的手术吗？通常来说，因为乳房是我们的第二性征啊，
那所以它在拿掉之后，其实我们还是有一些方式可以去做的，比如说就像我们临床上做乳房重建那样子的方式去做，不像说我们做变性手术，比如说一些原本的生殖器官拿掉，那这些东西是没有办法重建的。所以我相信我们在做平胸手术的时候，其实都会经过充分的沟通理解，说哎，我们今天要接受手术的人其实是真的有这样的需求，而且已经经过深思熟虑了。那虽然说它还是有重建的方法，但是我们都还是要透过良好的术前沟通去做这样术前的一个评估。那其实我们刚刚也有提到说，我们在做平胸的时候其实会经过这个充分的沟通。那我们现在在做变性手术之前的话，以前好像都还要一些精神科的鉴定之类的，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呢？这个问题是这样，因为前一阵子有一个判例下来，就是高等法院判定说，这有一个女生她经过医师证这个精神科医师鉴定两年，认为他心理上是一个男生，所以他要求去变更身份证上的性别，结果遭受拒绝，他就上诉。结果法院判他是可以更改性别的，这个判例已经就告诉这个时代的趋势了。因为这个时代的趋势就是说，男生和女生其实如果在达到权利上的平等的时候，其实男生和女生只是一个符号而已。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请帮我们按赞，开启小铃铛，并且帮我们分享哦。我们会邀请不同的医生吗？对，我们会邀请不同的医生来为我们做分享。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请帮我们按赞，开启小铃铛，并且帮我们分享哦。